年快到了，大家都开始准备大扫除，不过使用清洁剂的时候千万要小心了。之前有民众在打扫厕所的时候呢，把漂白水和盐酸加在一起搭配使用，没想到冒出大量浓烟，让他出现呼吸困难症状，紧急送医治疗之后呢，诊断发现原来是氯中毒了。再没多久就要过农历年了，不少家户为了除旧布新迎新年，都陆续展开大扫除，加上为了防堵疫情，也会用漂白水来做环境消毒。但就有民众因为在打扫厕所时把盐酸和漂白水加在一起搭配使用，因此中毒。妈妈可能觉得这样子两个加起来会打扫比较干净啊，但没有想到这两个加起来会产生一些化学的反应。这个是没有稀释的漂白水，然后接着呢，我们把盐酸呢倒进去，你是有看到快速的产生黄绿色的泡沫跟气体，那个呢就是氯气。化学老师表示，漂白水主要成分为次氯酸钠，而盐酸就是氯化氢的水溶液，两者结合后就会释放出黄绿色的有毒氯气。虽然是经过稀释后的漂白水遇上盐酸，一样是存在着中毒风险。我们在家里，你以为用低浓度的方式来做打扫的时候是没有影响的，事实上并不是。你一定要在比较空旷，就是通风比较好的地方。如果是在浴室的时候，要特别注意。一般来讲，氯气的话，大部分侵犯到我们的眼结膜或者皮肤，或者是呼吸道的一些黏膜，那病人有可能就会眼睛刺痛啊，或者是说呼吸困难，觉得喉咙怪怪的，会一直咳嗽。更严重有些会喉头水肿、呼吸衰竭这样子。一般建议如果是在家里的话，一些民众如果已经受伤、已经中毒的话，可以有暴露的部分，像皮肤或者是眼睛的部分，可以自己先冲水大概10到20分钟之后，然后到急诊就医。民众大扫除在使用清洁药剂时，切记要保持通风，也不要随意混加使用，以免酿成意外。记者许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